这里开户堂北美时间2021年啊12月5号的啊晚上，我们今天在最后一个啊，今天都超时了啊，超时了，所以大家可能最后一个呢，我们讲马斯克重大宣布啊，跟着这样的啊，这是跟我们刚才介绍其实有关联性啊。马斯克重大宣布是人类即将彻底改造，人类将变成超人啊，这是网友的一句话啊。我们借这个东西看看它是有哪几个手段变成。我们讲的马斯克现在都是往太空中走的啊。啊，你包括这种特斯拉的电池，这种电动车，都是为了改造地球，然后把我们人类往上升的啊。一个你往上升的地下你不能破坏，不像中国他像共产党想自己往文明走，然后把中国搞的是他妈污染遍地啊，破坏掉，那这是绝对不行的啊，这都是魔鬼，魔鬼只管自己自私啊，这是错误的。这篇文章讲到啊，来源报人刘亚东啊，这讲到他说于无声处听惊雷。不是我不明白，这世界变化快啊！刚刚马斯克宣布已经找到了高效实现脑机接口的办法，这又是一个工具。如果这套东西你掌握在邪恶手里，那你也很麻烦，它对你人的控制。所以我们讲，大家不要去批判工具，要是修改我们的人性啊，修改我们的价值取向啊。如果说你不修改自己价值取向，那就麻烦了，就跟改造一样。我们也反过来讲，地球是不是一个监狱呢？可以讲上帝设置一个监狱，你犯错了放在里面，你要自我自新啊，革新洗面啊，革新洗面，要改造你的价值观，改造你的价值观，改造你的所谓的思想啊，取向不同，那么你这个行为就不同，那你的罪行就不同啊，我们讲的啊。所以在刚刚结束的发布会上，马斯克甚至难以抑制自己的兴奋之情，一度笑一场啊，一度笑场啊。他说是的，你没看错，成立2年，马斯克著名的脑机接口研究公司叫 Neuralink 啊，终于发布了其首款产品脑后插管的新技术。这第一代啊有型的，第二代就像我们开始的晶体管是一个大个的啊，抓的有玻璃的晶体管，然后我们变成什么小的晶体管啊，那个飞的就是慢慢又小，最后变成集成电路，最后变成芯片啊，全部都在里头了啊，所以它这是一个过程啊。具体来说，但是这是一个突破性的啊，你从有和无先解决有，然后再解决它的精细化啊，细致精细化，先要解决有和无的问题，然后再解决质量问题、提升的问题啊，我们讲的啊，所以有和无是一个量质变的过程，精细化是一个量变过程啊，累积的数量累积，这是个质变的过程啊。你把马斯克搞的特斯拉汽车原来是烧柴油，我现在用电，完全两个系统。完全两个，这是质的变化啊，质的变化，质的变化啊。所以大家具体来说，通过一台神经手术机器人，像微创眼科手术一样，完全无痛地在脑袋上穿孔，向大脑内快速植入芯片，然后通过 USB-C 接口直接读取大脑信号，并可以用 iPhone 控制啊，这个就不得了。我们中国人大概都是用手工啊，现在人家一直接上来就机器人，所以马斯克的起步跟我们普通的起步就不一样了，已经不一样，他直接上机器人。你像他那个汽车工厂直接全是机器人啊，过去讲了你电动的都是人工啊，先弄一弄，先弄出来一个啊，敲敲打打弄出来，人家直接上机器人啊，直接上这个脑机接口也是直接上机器人，那你往那一坐，躺在那儿啊，等到你估计大概睡一觉啊，十几分钟，一切东西都完，你自己都没感觉啊。马斯克这个大开脑洞的方法可以分为三个步骤。第一，头骨穿刺。马斯克新推出的打孔器可以使用极光在头骨上钻孔，那就是瞬间，你根本没感觉啊。极光里有这样高能量的东西，很瞬间，而且孔径会非常非常小，你都没感觉啊。这个是配套的技术啊，不像以前脑袋打洞，这种办法微创无血安全啊。看，这就是马斯克使用的打孔器，又名缝线机，这是一个神经外科机器人，每分钟能够植入6根线，整个过程特别像缝纫机。给大家看一眼啊，你就通过这个东西你就知道世界科技进入到什么样的一个状态，中国人要追上去啊！中国现在还在搞玩皇帝游戏啊，这些家说习近平想当皇帝啊，还在搞风水搞皇帝游戏啊，你讲了擦了老鼻子了啊，还在地窖里面找出路啊，地狱里面找出路啊，所以中国那种
怎么说呢啊，没有一个天梯，没有天梯，所以大家在一个低维度里面啊找活路啊，找这样的口子啊。说这个缝线机可以将一条只有人头发四分之一粗细的线路植入脑中，同时可以避开大脑血管，避免大脑出现炎症和损伤，未来可能不止四分之一，是八分之一都有可能，随着你的芯片的啊那个纳米程度，它越来越小越来越细啊。四分之一已经够不得了，一个头发我们在来讲已经很细致了，现在四分之一的头发那多细的东西啊，然后再下去几十分之一，那基本上你看不见了，你看不见啊。上头就是缝线机工作时的样子啊，这个拍照出来啊，这光线我们给大家看一下啊。用激光在头骨上钻孔，把电线和芯片植入你的大脑，那么也就是电线和芯片都比你四分之一头发丝还要小啊，至少是低于四分之一你才可以进去啊，而且你机器还在里面灵活的操作呢啊，它都不一样，然后神经束又非常非常细致，而且机器人能在里面精确弄，那你想想看这种啊。第二，植入芯片啊，马斯克开发了一种定制芯片，植入大脑后可以更好的读取和放大来自大脑的信号，它要帮你，所谓芯片不是有 N 多个角吗，每个角跟你每个不同的神经束结合起来，然后里面呢通过啊交流串起来它中间截取啊读取你的那个脑电波出来后再给你翻译啊，再给你翻译，说白了就是这个芯片就是一个翻译器啊，一个是你的脑电波采集器，然后呢电脑里面就有一个翻译器啊，同时给你翻译出来，这样就把你的意识就出来了啊，这有点相当于电话机或者是收音机一样的，一个电波进来，我一个收音机先吸收啊，采集定波率定长采集里面再分辨以后呢，然后换成我们的语言，然后再放出来啊，跟你交流对话啊。我们讲到，说看这就是马斯克注入大脑的芯片，它的尺寸比手指尖还小啊，这已经够大的了啊，这我想已经是够大了，光你那个毫米孔机是不一样，我估计他没看到过啊，应该不比这还要，根本就看不见啊。它这种芯片要植入四个地方，其中三个位于运动区域，另一个位于感受区域，唯一外置的设备安装在其后，内含一枚电池啊，这个对脑神经里面所有东西，它要把人类的医学啊或者人的行为东西都要了解清楚，所以你必须要有整个系统，你才能设计这样的一个方案啊，然后还要了解你的大脑的结构，哪些是运动的神经，哪些是什么，这要非常非常细致啊，你才能够了解这些东西，才能够设计方案，如果对这些东西不了解，你就设计不了方案啊。现在马斯克已经在老鼠身上试验了，可以通过头部的 USB-C 端口收集大脑神经元信息，它能从1500个电极中读取信息，比现有的看入人体的系统好15倍，看，这就是探针设备成功插入过程啊。第三，引出信号啊，这里面就是它的一个，你看看啊，脑神经要放大的，我估计放大脑细血管包括神经细胞的一个走向的情况啊，都不一样，它里面就是跳动啊，脉搏跳动，有频率有波长不一样啊。引出信号，使用一根直径4到6微米，连头发丝的十分之一都不到的线，把芯片读取的大脑信号传送出来。这些柔软的线实际上是一种用类似玻璃纸的材料来做绝缘体，里面包含有一系列连接微小电机或传感器的导线，看起来就像一串珍珠啊。那么这里面你想想，它绝缘体都是十分之一头发丝，那么它里面的铜丝那些情况比这东西还要小，光这个工艺就不得了啊，材料，第一个材料它要有韧性，又要有连接性不能断，然后还有一个啊，还有一个生产设备，这玩意儿就跟那个做高那个低纳米的芯片是一样的啊。我们讲低纳米，就是说微纳米啊，就比如2纳米、1纳米这下去，你得要有那个技术才行，没那技术不行啊。与其他脑机接口中使用的材料相比，它不仅对大脑损害性更小，而且还能传输更多数据啊。这里面材料学啊，所有东西都要集合在一起。所以他现在基本上就是把，我估计把世界上顶尖的科学家就集中到他公司里面去了啊，类似各个方面，需要哪方面的啊。而现在马斯克正在老鼠身上测试，计划明年将实现第一次人类测试。他们的想法是把非常小的电子设备植入大脑，再带上无线装置，让意念发射出去。意念啊，记住意念，我们以前一直讲到人的意念啊，可以达超过10万，超过光速啊，甚至与 iPhone 应用程序互动。
它将彻底改变人与机器的交互方式，并进而改变人类自身和社会。在浓密的云端，科技的惊雷正在酝酿，生成一场风暴正在扑来。啊，马斯克的脑机接口啊，这是他的啊一个图像啊，这块我估计未来还会改进啊，这也是一个，我们看一下啊，它是啥意思啊？脑机接口一个最前沿的研究领域，它研究的是在人或动物脑跨乎外部设备间建立的直接连接连通路，以实时翻译意识，最终做到人类与人类之间、人类与机器之间自由传输思想、下载思维。正如马斯克团队表明的那样，脑机接口技术正在一日千里的发展，我们已经开始攀登脑机接口四层金字塔啊，逐级改造人类，实现进化啊。一，脑机接口第一层金字塔修复，通过心念操纵机器，让机器替代人类身体的一些机能，修复残障人士的生理缺陷啊。这我们讲为什么你打坐用意念方式能够养生啊，用意念方式能够养，就是修补身体所有东西。它通过了一个脑电波啊，脑电波，我们讲到这个啊，微生物电流啊，所以这里面你大家懂得，我们讲到了过去在养生里面讲到的原理全在里头啊。还有在2014年巴西世界杯开幕式，瘫痪的青年利亚洛平托就是穿着这样庞大笨重的外骨骼，通过脑机接口踢出了当年世界杯的第一球。这是2014年的时候，这也是一个开创性的事情，本身应该是全身瘫痪，通过这个脑机接口操纵了，等于他把人变成机器人了。现在造了一个机器人，但是然后把人穿上，这是不是人变成机器人啊？啊，厉害啊。这个技术实现后，人类可以不用说话，只要通过意念就可以随心所欲的来控制外物，以意喻物啊，这就是物联网啊，物联网啊。想想你在未来的某一天早上醒来，只要你心念一动，灯就开了啊啊！但是用在小孩身上就很麻烦，要跳跃性思维，或者用在一些不能没有理性的啊，今年不能内守的，这样就麻烦了啊！一会儿一个这个想法，一会儿一个那个想法，咣咣咣，一会儿就开起来乱套了，挺有意思啊。我们讲到啊。啊，这是讲到的啊，这也是一个啊，我们讲到接着讲啊，心里再默默下个指令，咖啡机就开始自动帮你加热咖啡啊。懒得动手的话，还可以操控机器臂帮你忙，而这一切都是由意念帮你完成的啊。这样我们就好，我们过去脑子里面有很多很多的思绪啊，有时候躺在那儿啊，几分钟大概可以写一本书的啊，写一本书那思绪飞快出来，哇出来，如果有这个东西那我就省事了，我这边脑子就这么想，躺在那想就行了，它自动的啊，自动的绝对是的啊，我们讲后面那个机器呱呱就跟你打出来了，呵呵，打出来就绝对是一本逻辑上各方面都很好说，然后一醒过来说想记下来没了啊，一醒过来想记下来没了啊，我挺简单啊，然后你要挖空心思去再琢磨啊，再去想那就没意思了。他以前觉得这只是神话，但现在马斯克这项科技突破表明这一切都将变成现实，想想那将是非常棒的一件事啊！这人脑和电脑之间的翻译，这不是讲到这一点啊？看到啊。第二，脑机接口第二层金字塔，改善通过脑机接口改善大脑运行，那我们时刻就像刚刚睡了一个好觉醒来，精神抖擞，注意力集中，思维敏捷，能够高效清醒，高效地去做一件事情啊，这个我们体会过，我们过去参加工作的时候，中午有些人学习开会就没啥意思，我就坐在那练气功啊，用意念调整啊，几分钟时间立马就恢复啊，这个跟这个功能是一样的，立马就能恢复，恢复了然后精神饱满啊，否则的话以前一吃完饭就要睡啊，犯困啊，那你就气功态往那一坐，调呼吸，全身就进行了一个平衡调节啊，立马就可以达到一个平衡状态啊。他说现在这项工作已经取得一定成果，比如美国旧金山就有一个叫 SmartCap 的公司，他们把脑电图做成了棒球帽，这个产品可以用来缓解卡车司机的疲劳驾驶，提高注意力，减少交通危险啊，这个就是已经开始应用了啊，棒球帽往脑上一戴啊。2014年美国 ABM 公司则通过脑电图脑机接口训练实验者，使新手学习速度比原先提升了 2.3 倍，所以未来还有笨蛋吗？没有了。其实我们讲人都不笨，只是你身体没有协调好，
所以体现出一个笨的方式。身体一个机能各方面机能没有协调好，就像我们搭积木搭了不顺畅一样的啊，东拉西拽一样的。然后第二个是什么呢？第二个就是你的信息量的不足或信息量处理方式不一样啊，造成。那么他帮你全部一个配号，根据信息情况重新跟你瞬间跟你组合，那你就得到最大的效率啊。第三，脑机接口第三层金字塔，增强通过脑机接口，那我们短时间内拥有大量的知识和技能，获得一般人类无法拥有的超能力。什么叫超能力？就是你有效的组合啊！当你把这些所有的有效组合发挥最大的潜能的出来了，最高的最好的配合组合啊！我们讲啊，记忆移植就是这个领域里研究的重点。现在美国科学家已经发现大脑海马体的记忆密码，开始尝试用芯片备份记忆，然后把芯片植入另一个大脑，实现记忆移植。这个实验已经在猴子身上取得成功。啊，这个记忆移植就万将来的换脑术，换脑术啊，你可以把你的记忆放在别人，然后你的精神，你的本我就在换了一个载体上面去了。有可能马上也可以，当然做坏事也不好，把你植入到狗熊的身上，然后你有人的感觉，你的本我然后自己变成狗熊，无能为力了啊，那就很悲剧了啊。所以我们讲别光想好的啊，如果这被坏蛋弄起来你可惨了啊。这个严格来讲就是上帝惩罚你，或者我们讲叫的轮回啊。佛家里面讲轮回是什么情况？就是把你的本我塞到用外壳的一个熊的尸体，熊的肢体撞在你，就像那个铁拐李，对吧？铁拐李很大，高大英俊的威猛，他说我啊出来出游了，我如果说多少个时辰我没回来，你就把我尸体烧了，我回不来了啊，我死了啊，让徒弟看着。结果他迟到了，徒弟看左等右等不回来啊，按照师傅的命令把尸体给埋了销毁了啊，然后他一回来找不着自己了，然后看边上有一个尸体拐着啊，然后他咣叽进去了、啊、你这个人就变成了这样的一个外观的人啊，变成一个瘸子了啊，铁拐李啊。说白了这个就是这样的一个过程。所以那个时候要惩罚你很简单，咣叽啊，把你变成猴子或者变成蚂蚁的脑子，身体用蚂蚁的身体来装你的这个你本我，把你本我塞到那里头去了啊。这就是我们刚才看到的啊，我们讲到的绵羊啊为什么有时候掉眼泪，或者牛你要杀它的时候它掉眼泪啊，或者干嘛情况啊。所以这里面就整个能把人变成这种状态啊。所以这玩意有时候想起来往反的想很可怕，是吧啊。我们接着讲啊，第四，脑机接口第四层金字塔，沟通。有了脑机接口，人类不用语言，仅靠大脑中的脑电信号就可以彼此沟通，实现无损的大脑信息传递。这就是过去讲到气功太密语传输一样的，对吧？往那一坐，心心相印，不用讲话，他双方之间都知道，尤其高手之间见招啊，都会知道啊。它就是一个密语在这里头啊。这种脑脑交互彼此传递的本质是神经元群的活动，不像语言和语言的模糊和词不达意。它是一种彻底的100%的毫无信息扭曲的心领神会啊。这件事现在 Facebook 的科学家正在研究，他们想让人们思考一些东西的同时把想法转到他人的皮肤上，让人们通过皮肤听到声音，进而实现沟通。所以这个时候很多我们的特异功能还在意吗？没关系，什么脑骨啊、后脑勺看字啊、耳朵听字啊都不存在问题了啊。提醒大家，马斯克认为超级人工智能的崛起只是时间问题，现有人类必将为他们所奴役。为了避免悲剧发生，人类只有一个选择，以毒攻毒，自己成为 I， 人机合一，变成超级人类啊。这跟我们刚才讲到的啊，他整个大英博物馆的知识在未来可能花不了太长时间就可以通过脑机交互进入一个人的大脑，通过脑机接口一个人也可以成为一个像超体里的露西一样无所不能的超级智人。想想这一幕吧，很可能在不远的将来，原版人类在超级智能面前就可能像臭虫面对人类一样无力和脆弱啊。 OK 啊，这一段我们就分享到这里，让大家有憧憬啊，但是没必要害怕啊。我们讲到啊，它毕竟是一个工具而已，所以我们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的人类自己的心智必须什么提升，也就是我们告诉大家要有造物主的信仰啊。我们开悟堂提到了造物主信仰啊，人和人是平等的，不能起这种邪念啊。当你有邪念的人用了这些工具，你可能人类就灾难了。所以这样的高科技工具绝对不能落到共产党手里啊。
落到现在共产党，所以大家更加的奴隶都不如啊，瞬间会让你给你把你绑起来光机住了一个东西啊，或者把你脑力记忆提出来放在一个啊猴子身上，或者放在一个鸡身上，你就真成了鸡鸭猪狗了啊，那真成了鸡鸭猪狗，那个东西可痛苦了啊，我们讲的啊。好，这是今天我们播报的东西啊，谢谢大家。